来吧，兄弟们啊，大家都退潮了，带上我这小夹夹，鸡肠鱼蛋，咱们中华赶海喽！你这皮皮虾呼啸而来呢，特别顽皮呢，就喜欢瞎溜达。我们走，带你回家找个男朋友。嘿嘿，大海中行走的拖拉机呀、啊，猫眼螺，说就是它了。你看这舌头肥不肥呢？金鹤宝水啊，像有大肥肉一样呢。一条称心如意般呢，哎，你看，祝朋友们称心如意哈，好运连连。一只长腿鲍鱼在狂魔乱舞呢，跳着芭蕾舞，嘿嘿，哇塞，那这吸盘呢，挺吓人的哈，嘿嘿嘿。大海中的海葵花呀，红色的还是很少见呢，拿出来看一下，这熬骨汤是那老鲜了，可别的小孩都馋哭了，嘿嘿。漂亮五角海星一只啊，送给爱点双心的你哦。喜欢大海点小红心，看我直播。